褪黑激素是有助于睡眠，这个医学上是证实的。可是它有个前提，就是老年人才有效，因为我们年轻人通常其实不会褪黑激素缺乏。至于薄荷，我昨天真的倒很认真去查了相关的研究报告，倒还真的查不到。真的。而且你会不会觉得想太多？我觉得这很认真的，倒还真的被我查到，倒还真的查不到，以为他浪费时间。所以真的有这个研究发表，可以投稿到睡眠，应该会马上被刊登，而且分数会很高，我相信。嘿啊，薄荷其实它可能是让我心情比较稳定啊，就清凉的气味，但是跟褪黑激素是完全没有关系的啦。然后至于说后面维他命 B， 不要怕它，你就说它荒唐就可以了。我还想讲无稽之谈呢。至于维他命 B， 其实它也可以修复神经，没有错。但是事实上，它晚上是不能用在直接睡眠的啦，它可以长期下来让你神经系统比较稳定。那我可以告诉你为什么有效，因为我们医学上，我想黄医师也知道，就是我们有一种叫安慰剂效应。如果大家都相信我的医术，我拿胃药跟你们说这是安眠药，安眠药大概有30%会有效。所以其实你应该很信任那个医生，所以他觉得说，哎，应该是有效，所以不知不觉就会有效。所以其实有一句话叫信必得救，就是这样子。当我们相信一件事情，不知不觉就会增加它的效果。像我啊，以前年轻的时候是非常好睡，就是现在睡躺多了下去，就婚前啦，生小孩之前是躺下去10秒钟必定睡着，然后睡起来呢一定是睡满10小时，睡好睡满，真的睡很好。但是这一切都在当妈妈之后完全瓦解。对，有一天我跟我朋友吃饭，我就突然发现，哎。你今天怎么脸看起来这么亮？你之前不是跟我一样都是失眠、睡不好，然后皮肤很暗沉。然后我朋友就说，因为最近我开始在修身养性。什么东西呀？敲木鱼啊！等一下，你们不要觉得我荒唐，中国你真的荒唐，我是有根据的。原谅他太久没睡了。没有，你要怎么样？我们要配合我们的呼吸，像我现在睡前就会稍微打坐一下，然哦后呢配合我们的呼吸3到5秒敲一次。你要唱那个啊，那么。我们要固定的频率。那要家属打理。不要。打什么理啊你？然后老公躺在旁边说：“你家属有好不？”没有，这要趁老公不在家的时候做，不然老公就会觉得你这样敲，你小孩能睡吗？小孩睡着了，剩我一个人夜深人静的时候。好可怕！干嘛要敲这里？干脆就不要睡了，太诡异了。而且邻居也会你这样敲，邻居会睡不着，对啊，睡不着了。我们楼下那个邻居都老人，可能还没睡。没有，你不觉得这3到5秒就是配合你的呼吸这个频率，就慢慢敲着敲着，我大概半个小时以内就会入睡了，而且是非常的熟睡。而且呢，你不要因为前2天失败就放弃，你要持续超过2个星期才东西呀！我觉得你荒唐，明天就要开团了。而且呢，我们敲着敲着会口渴，对不对？还要配合一杯菊花。我以为他要说蜂蜜柠檬，吓我一大跳。喝菊花茶就是可以清肝明目又好睡，我的方法很棒吧？真的吗？这个东西看似荒唐哦，其实理论上是有效的，有效。不是敲木鱼这件事情，不是，是他说可以放松心情、沉淀心灵。对，他这个方式就是类似像西方人有信仰睡前祷告一样。对，当我相信主降临的时候，他会保护我，那我就会安心。所以。睡前跟睡眠连结最重要就是要放松心情，所以当然前提是不要吵到邻居啦。对，它就类似瑜伽啦，或者是那些。那喝菊花茶真的可以帮助睡眠吗？对，因为菊花茶的话，它是有清肝的作用，所以比较清热。所以有的人如果说平常比较亢奋，或者最近有点烦躁，想要生气的时候，是可以喝那个黄色的菊花。哦，这是真的有效哦。对，因为它本来就是菊花就清肝的功能。那我们人会生气，跟肝这个器官太亢奋有关系。哦，可是不能睡前喝你了。没睡前喝就很想上厕所，所以其实我会建议说，差不多吃完晚餐后就可以开始喝了。那除了这些菊花饮之外，还有哪些吃的或者是喝的可以帮助睡？其实女生在外面有时候你去买饮料的时候，你也可以选择桂圆红枣茶，它是我们在临床上也蛮常用来治疗失眠的人。但是这种可能就是选择是你是比较虚的体质的人，会还蛮适合的。好，然后我这边可以推荐一个。
的差异，里面有莲子、百合跟酸枣仁，这个是我们中药里面在治疗失眠的中药。那因为像莲子它可以清心火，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觉得比较烦躁的时候，可以莲子的量多一点。然后酸枣仁它就是直接是安神，大脑的那个镇定的功能会比较好一点。那再来就是百合，百合因为它是养阴的，所以我们有的时候会觉得说，哎，情绪最近很烦躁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多吃百合。那是煮吗？还是泡？就是你可以把这个药材各2钱，然后你用600cc 的水煮沸后转小火10分钟之后，那个把药渣滤掉就可以喝了。哎，周医师，我觉得以后如果失眠，可以打电话给你，听他讲话，就觉得很安对，他讲话就是非常的稳定，这样子哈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失眠真的很辛苦啦，所以我会建议大家是说，你还是用一些很好的方法，让自己情绪比较舒缓，会比较好。刚还以为要开放医生的电话号码。我呢，就是真的上网找，然后我就去找了这个日本有一个。这是什么？我特地去买，它是一个枕头，然后它这个呢还特别写说这是男人的梦枕。为什么？就是它这个日本的这个。他睡过吗？他睡过，但是我昨天为了你们，我特地洗过了，我特地洗过。香的，我特地洗过，不然因为我老公流了很多口水在上面。它其实有一点，你都可以摸到一颗一颗的感觉。对，没有重点，只是因为我也不管它里面是什么，因为我只看它标榜说卖很好，然后就说可以防止男人打鼾，然后我还不只买这个哦，因为我想说内服跟外用都要。我看到日本啊就有推出这个，它就是防止你打呼的喷雾。这么妙，它很神奇，它有3种什么天然的成分加上维他命E。然后呢，你就是在他睡前的时候呢，喷在他的喉咙里面，然后他就会比较不容易打呼。我真的有实证过，因为它可能有垫高脖子，然后它还是有一些效果。它中间这一条是倍长炭，总之呢，它会让他睡得比较好。然后垫高脖子之后呢，他可能那个呼吸道就会比较不容易打呼。然后再喷上这个之后呢，他没有说完全不打呼了，但是他会有没有打呼的。哎，你又喷了，你要睡了吗？怎么可能喷完就不打呼？可是他真的有不打呼的几分钟的时间，那时候我都会立刻把我女儿抱紧，然后2个人就说我们赶快闭眼睛睡觉，因为等一下爸爸只要一打呼了，我女儿常常就是还会她那，然后女儿就这样，然后要跟她吓醒，然后我们就会把握那个时间赶快入睡。对，我觉得佩姬的方法，它是比较用在有的人，他可能真的是呼吸道引起的睡眠不好的打呼的问题，因为像有的人我临床上遇到很多，他是因为鼻过敏，整个鼻黏膜塞住了，他要睡觉其实他还蛮辛苦，因为他呼吸不顺，他就用嘴巴呼吸，对，然后嘴巴呼吸到后来他又打呼，然后打呼到一半口很渴了，又要起来喝个水。水喝完了再去上个厕所，他就一个晚上这样子一直循环。对，所以我们如果枕头太低的时候，鼻黏膜是会更肿胀的。那佩姬她就让先生的那个枕头再高一点嘛，所以他鼻子会比较舒服。对。然后我看了一下那个喷剂里面的精油是薄荷。那我们中医在治疗像鼻塞啊或者一些呼吸道水肿的情况，我们也会加薄荷进去，让呼吸道比较通畅。我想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，大部分就是畅通你的呼吸道，所以那个如果是有畅通鼻黏膜的效果，其实理论上是有效的，就打开通道这样子。对。那可是像佩仪姐，变成说你自己睡不好，被看更要睡得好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今天有再来跟大家一起分享的一个秘诀。佩仪姐，你也太厉害了！我叫你介绍一个睡得好的方法，你今天把床搬来这里是怎么回事？睡眠对人太重要的，人有1/3的时间在床上。我现在活了50岁，哎，我后半辈子要躺着高枕无忧啊！不要一直躺着啦！太快了，不是。这个是你特别带来要给我们看你睡得好的原因。因为我花了很多的冤枉钱，因为以前呢，我就是那个时候，我刚刚前面已经分享说，因为贝克语，我有时候就这么一个宝贝，所有 focus 都在他身上，然后又到了更年期，也有多少有点关系，然后又跟老公有时候也会有妈妈上有父母下有人，就家里超还对超还。然后我之前因为一个床垫大概差不多10年才舍得换，对，然后那时候就买了一个，我到那个店里面去一躺，哦，好舒服哦，好像在云端，对，因为我常常去跟老公到国外度假的时候，睡那个5星级饭店，都觉得他们好睡，对，就觉得被子也好舒服，反正别人的都好睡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就买了回家以后睡呢，
就不是那一回事。哎呀，哎，就奇怪，我就睡上去以后，刚开始就觉得我买新床了，可是到最后呢，睡了10天以后，觉得我还是翻过来，还是覆过去，我那些老毛病还是一样存在。虽然它没有塌陷下去，可是还是睡不好。就